Hello，各位15楼的朋友们，大家好，欢迎回家，我是你们的小邻居陈俊义啊。那今天呢，给大家分享一款就是 Final Cut 的插件，是我们在做 Vlog 平时经常用到的一款插件，就是我们在很多的视频里面都可以看到的那种以前我们的那种电视的彩条。那这一个小片段呢，现在被大家经常用来做一个就是我们的画面的过渡呀，或者是转场之类的。那我现在在电脑上给大家演示一下。好，我就拿我昨天的这个素材给大家来演示一下这个是怎么用的这个插件。我们先看一下这个素材，但时间确实都很难。好，这是这样的一段素材。好，那我们在这个字幕特效栏里边找到这个电视信号的彩条这一栏。好，大家可以看到，其实它是有两种的。第一种是它下面是带有黑白过渡的，第二种是就直接是彩条从上到下的。那我们来随便选一个，把它拉进来，放到这里。我们把它缩短了，那它大概是这个样子。对，就是像有一个类似于转场的一个这种功能。那现在我们只是有画面，是没有这种音效的，所以呢，我们现在要从这个声音效果里边来找到。我的是在我这个文件夹里边，是这个彩条电视信号，就这个，我们把它拉进来，好，把它给调整一下长度，跟我们这个匹配就行了。我们再来看一下效果，很难。我们现在在路上。啊，就是这样的一个效果。那它有一点类似于像一个转场，我们在很多的这种 vlogger 的视频里面都可以看到这种电视彩条的运用啊。就是比如说你在有一些场景讲的一些话，突然之间就冷场了，或者很尴尬，或者还有一种情况就是你这一个主题这一段事情已经讲完了，你去直接开启另一个主题的时候，你可以用这个来做一个转场。好，那这就是今天的这个插件的运用。还有一点呢，我要讲的就是那它是以 Final Cut 的插件的格式安装进来的，但是安装进来的时候，它是只是有这个特效的这一栏，没有这个音效的啊，大家一定要注意。那这个音效呢，它是有单独的一个音频文件的，大家要把这个音效的音频文件给导到我们这个就是 Final Cut 它自带的这种特效的音频特效的这个文件夹里边，它才会出现到这里边，它不会自动安装的，大家一定要注意这点，你是需要你自己把它给拉进来的，这样的话你才能方便去运用，要不然你把它放在桌面上的话，每一次你都要从桌面上去拉，这样很麻烦。好的，那这就是这一款插件，那我会把这款插件放到我的微信公共账号里边，大家去我的微信公共账号回复彩条电视或者是电视彩条，就所有的关键词就行。不管是电视呀，或者是彩条之类的都行。那还有一点呢，就是我之前做过的所有的这种关于 vlog 知识的小分享，需要用到的插件啊，或者是一些音效、特效之类的这些资源啊，我都把它放到了我的那个微信公众账号里边啊。那之前因为有一些是放在我的那个视频下方的简介里边，有一些链接它已经过期了，所以呢，我现在统一的都把它放在我的微信公众账号里边。那我的微信公众账号呢，也会把它放到下面的我的简介里边。好，那今天这期视频就到这里喽，请热爱生活，一起来及，我们明天见，拜拜。